昨台东野放一只台湾乌熊哦，是一只年纪较大，大约18岁到22岁乌熊。伊之前哦调伫限制受伤，经过4个月治疗，恢复健康咯，所以当放伊回去山林。这嘛是台东分属第5只野放的乌熊。这只年纪正大的乌熊，用布隆族的族语改号名叫做粉地夫。林保署台东分署评估伊的健康情形正好，而且让家己找物件食，就用铁笼仔甲伊带去关山，甲部落族人做伙甲伊野放。伊行出铁笼仔时阵，还阁回头看一下，伫族人的疾呼声中，走转去山林。今日6月30，台东县海端乡坎顶村部落的巡守队伫巡山时阵，发现这只台湾乌熊倒前骹和套索仔的限制缩掉去，通报林保署台东分署来救。经过部落族人甲兽医团队救援，发现这只乌熊差不多18到22岁，是林保署目前救援的乌熊内面年纪上大的。该照顾4个月的了，体重增加9公斤，变做89公斤。虽然脚受伤，但阁无影响伊的行动。野放了也是感觉到伊伫咧心灵内面的信号，生命现象正稳定，但阁也是会密集的监控，防止伊阁再落来山骹。一旦它有接近部落，或是超越过监控系统所设置的电子围篱警戒的范围，我们会视状况，给予必要的警戒或驱离。林保署台东分署讲，这只乌熊是目前台东分署第5只救援成功野放的乌熊，也是林保署今年3月实施台湾乌熊生态服务给付计划第一件部落伫咧巡山时阵发现通报救援的案例。台东分署也讲，以后部落族人若发现乌熊，会当随通报，大家做伙来保育台湾乌熊。记者综合报道。